午是端阳，满树满街包粽忙。挂丝线，带香包，娃娃乐得蹦又跳。吃粽子，撒白糖，龙舟下水喜洋洋。两边坐着划船手，中间坐着打鼓郎。粽子，我认识这2个字，粽子。粽子，我喜欢粽子。粽子的粽好难写呀，可是很好吃呀。但是你看，你认识这2个字吗？我认识，是端午节的端午。没错，端午节是中国的传统节日。每到端午节的时候，妈妈都在我手脖上系一个五彩线。你的爸爸妈妈来自中国哪一个地方呢？我的妈妈来自中国辽宁，我的爸爸来自中国山东。那你呢？你也在澳大利亚出生的吗？我也在澳大利亚出生的，我妈妈来自重庆，我爸爸来自东北。我出生在澳大利亚。那你的爸爸妈妈来自中国的哪个地方呢？我妈妈来自辽宁省，我爸爸来自四川省。Do you know any Chinese Dragon Festival? Yes, I know the Mid-Autumn Festival. 你好，小朋友。请问你的家乡是怎么过端午节的呀？我们在广州的时候，我们会吃粽子，还有赛龙舟。那边有一些人，咱们去问问那边的人吧。Do you know there is a dragon boat festival in China? A dragon boat festival in China? No. Is it happening now? And also, we make dumplings. 吃粽子，读诗歌。龙的传人在这里，龙的传人在这里。